给你晾，看你穿不穿出去，还得重新洗。我好心帮你洗衣服、晾衣服，然后你还说我，下回你自己晾吧。你有话就好好说呗。哎，这是你帮我洗的衣服、晾衣服吗？你咋那么好呢？让朵朵帮我洗衣服，而且能不能提一个小建议？就是咱家新换的那个洗衣机不是到了吗？你可能洗能烘还能护理去，你就把那衣服直接扔给他就行了，咱别当老古董，行不？那我不是怕把你衣服烘坏了吗？不会的，来，你过来看。咱家这个石头 Z1 Plus 是分子塞低温烘干，能低至37度柔烘的，还有国际认证。真丝羊毛烘完都不会褪色变形，而且我这个衬衫可以选择蒸汽护理，进去转一圈就丝滑平整了，跟刮烫机效果一样的。你看，而且这个洗衣液不仅智能投放，还会提前打成泡泡，深层溶污，有点子不用提前手搓，洗完也是包干净的。这个洗衣机是我做了好多攻略才选出来的，以后它就专属是你的了。那我还得谢谢你呗。你说呢？谢谢你呗。不客气。